对，什么都有忘的，没有人把手机忘。手机一定要。嗯，这个年头忘手机的真的少。他说把老婆忘了都有的，都没有把手机能忘得掉的。我也感觉是这样。他还说话笑着呢，他说把老婆忘了，那都有可能，都不可能把手机忘的。他说那个年代，没有。本来也是嘛，现在哪个都是手机不离手，拿的。哦，天，他还晓不得在哪儿掉，你等于说。我一开始打电话就找手机的。我还以为是你的手机。这还有汤哦，我烧开了。外面有热汤哦，你还要不要喝汤？我给你要点热汤，烧开了的胡豆汤。我不要的。够了。我给你要汤。不是没得到，我才没有了，我才烧热的，喝不？喝了。他吃的那个好，他不喝汤也得行了。姐姐，那个男的你扣住的是10块钱就是不？那个男的噻，哎，4个硬币。哪个？他的我晓不得，给没给？才给他，我才问他。我以为你是问那2口子，那2口子给他。那2口子。来4个钢镚儿。哎，火腿肠么子酒啊？哪个火腿酒啊？下午4点半，下午4点半。下午4点半直播，你们来看不？应该我的现在在我直播间的人，应该是就是每天都看我的人，我感觉哈。有一些是看完了就要去弄饭了。哎，9块。